中国拳手魏睿实力到底有多恐怖？无敌控举实力让泰拳王者无从下手，组合拳打到泰拳王者怀疑人生，一招袭顶更是撞碎多名日本选手冠军梦。魏睿本人更是被日本媒体尊称为中国妖刀，来自于中国的怪物。全てを支配圧倒超完璧王者魏睿。好，那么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让我们来看一下这次比赛双方选手。那么这一位是来自于泰国的选手宫纳帕，号称是泰国的大魔神，日本拳坛的泰拳魔王。31岁，泰国泰拳悍将，绰号泰拳大魔神，是日本赛场的噩梦制造者。10岁就开始打泰拳，百场征服伦皮尼、加丹龙全场后转战日本。14年 KO 31名日本选手，倒在其拳下的 K1 及 Crush 冠军多达10位，堪称日本格斗角斗机。好，那么这位就是来自于中国的魏睿，号称中国妖刀，国际拳坛的中国战神，国际赛场快准狠化身。在2017年在日本 K1 赛场1晚3战，首场 KO 日本 Crush 王者佐佐木大藏，半决赛戏耍欧洲名将博图斯，决赛力克日本新星平本莲，连战拿下 K1 62.5公斤金腰带，成为中国首位 K1 世界级冠军，扬我国威。好，那么比赛正式开始，我们来看一下双方选手的对决。魏睿这位选手，他的控场能力非常的不错，控具能力是相当的优秀。那么这位来自于泰国的挑战者宫纳帕，也是一位快准狠的化身，他的拳法非常的凶狠，打法侵略性是相当强拳腿膝杀伤力巨大在擂台的压迫感上，这个犹如猛虎下山一样。日本媒体称他为这个统治日本轻量级的怪物，连5尊波球都忌惮3分。宫纳帕是泰国斗士的硬核代表那么在魏睿面前，魏睿这个控场级别高手面前看看他的拳法能打出什么样的效果。それでも負けないというような軌道。ミドルキックバチンと。いや、久松さん思わず声聞こえましたが、すごいですね。バチンって音が響いて。右。なんかムエタイの試合見てるみたいですね。確かに。ウェイリーあれですね、さばくっていうよりも自分からなんか言ってますね。そうですね。前に出て返してウェイルイ。ちょっと効いた。今右。それもダメ。いやパンチもうまいですね。好，宫纳帕率先一个直腿，这个魏睿也毫不逊色，直接来一套组合拳回击，再来一个左摆下摆，好一个踢击，直接鞭腿袭击这个宫纳帕下盘。你可以看到宫纳帕的这个膝盖是一直在保持运动，随时准备给魏睿来一套杀招。宫纳帕的打法压迫力极强，但是魏睿的控场能力是相当的优秀。可以看到魏睿正在保持着与这个宫纳帕的一个非常微妙的这么一个距离。宫纳帕的很多次打击都这一个跳拳非常的不错。宫纳帕首战失利，有点小失利。好，那继续战斗。魏睿的眼神非常坚定连续的正踢骚扰，魏睿来假动作了，控场能力非常强非常不错，可以看得出来。两边继续换腿，这样魏睿来直拳，小直拳，连续的小直拳，再来一个鞭腿袭击。这一个飞腿，这个飞腿还是非常的危险的如果说被对手搂腿的话。好，第一回合战斗结束，我们继续来看一下第2回合。第一回合的魏睿在跟这个宫纳帕进行了一波小试探。魏睿的控场能力非常的强一直在跟这个宫纳帕保持着一个非常不错的距离，也是没有让宫纳帕得到什么这个拿出他泰拳的这个优势，打法的侵略性也没有体现出来。好，那让我们继续来看一下第2回合。这个宫纳帕的这个大摆拳看起来力道非常的凶，
哎呦，两边继续对拳，魏瑞的拳头非常的猛，躲闪非常及时。龚大帕连续失利，脸都红了，有点急了。好，这边对拳非常激烈，连续的踢腿。魏瑞一直在保持距离，他的战力非常的优秀。龚大帕这边打得有点急。好，边腿，直腿，哎呦，这一脚没有踢到。魏瑞的这个距离把控相当的优秀。いや前回の大会ではその実況中幻影と戦っているようななんていう表現がありましたが、また違ったウェイ・ルイ攻撃力というスキル見せつけています。左のゴンナパーも放っていく。マサトさん、今間合いなどどうですか？ちょっといい感じ、でもまだ。哎呦，龚大帕奋起反击，一个直拳。魏瑞这边仍然保持距离进行骚扰。哎呦，这个搂腿差一点。两边的这个拳法观赏性极强，一直在拼拳。好，假动作。两边的这个拳商极高啊，拳商极高。龚大帕一直用假动作配合这个直拳来这个骗魏瑞，魏瑞也是把握这个距离，连续的小拳骚扰这个龚大帕。龚大帕被打得明显有点急了，打法侵略性极强啊，但是这个魏瑞啊是步步为营，一直在消耗这个龚大帕的体力，连续的炮拳也是这个得分极高。龚大帕这边急了，继续打一个侵略性极强的这个拳法，继续往前压。哦呦，这边这个下摆，魏瑞贴身直拳。右ミドルはゴンナパー。ゴンナパーも頑張ってるな。ゴンナパーも意地を出して。いや気持ちもこれ相当ですね。あとウェイの右のジャブですか。はい。絶妙なタイミングで入ってますよ。右ジャブ。これ。これ。止まるんですよね。はい。今はその右何かこうつっかえ棒のようにして相手を止めます。左へ回って左。ストレート。马萨托萨良好，又是一招鞭腿，给龚大帕打的下盘不稳，连续的拼拳。哎呦，这个下摆非常漂亮，这个击打腹部，龚大帕下狠手了。哎呦，龚大帕这一拳威力相当之大。相比之下，魏瑞想要跟这个龚大帕拼拳，看起来是不太好拼。好，第二回合战斗结束，两边友好碰拳。好，那我们继续来看一下第三回合。これこそ5ラウンド見たいですよね。ですね。そうですね。いや面白いなこの攻防。好，两边一上来就开始拼腿，像跳舞一样啊！继续拼拳，魏瑞这边躲得非常不错。魏瑞看起来像找到了节奏感一样，打出了节奏感。可以看到他的节奏把控非常不错，跳起来了。相比于前两回合，魏瑞打的这个第三回合变得打法更加激进，看起来也是摸透了龚大帕的这个打法，连续的躲闪非常不错，再接这个鞭腿来骚扰这个龚大帕。龚大帕现在相当难受，一直被这个魏瑞牵着鼻子打。泰拳王者龚大帕这个打法侵略性相当之强啊，但是面对魏瑞，像陷入了一个泥潭一样。有劲儿使不出，魏瑞这边连续后退，但是不忘反击。哎呦，魏瑞这边打得相当不错，这个打出了节奏感，节奏是牢牢把控在自己手里。龚大帕这边已经上头了，追着打，但是有效击打太小了。男前の試合してますよ、ゴンナパーも。いやすごいな。いや久松さん、ちょっとこれ想像できないような領域でしょう。そうですね、ゴンナパ選手全然倒れないですね。もう顔面真っ赤にしながら思いっきりローキック蹴りますからね。すごい気持ちの強さが。赤いムエタイ大魔神。ちょっとウェイのパンチに力がなくなってますね。これ気になりますね。ちょっと踏ん張れないのかな。近距離足を止めての打ち合い、ローキックはゴンナパー。两边互相侧踢，哎呦，两边下狠手了，这个踢腿的这个力量相当之足。
龚大帕的体力看起来有点不支了，被连续的消耗。再来踢腿，力量是逐渐的微弱了。龚大帕这边后退，被魏睿消光地了体力。魏睿这边势头仍然足，节奏是非常的好。好的，魏睿这边进攻相当猛，开始反击了吗？哎呦，这边挨了一拳，问题不大。龚大帕这边进攻相当凶猛啊，但是势头是越来越不足了。好，连续的躲闪不错，魏睿这边躲闪的这个反应力是相当之快。又是一个脸部命中，再来，哎呦，这拳差一点，魏睿。そうですね。致命打にはなってないですよね。インローにも、好，魏睿这个张开双臂，像个孩子，像个快乐的孩子一样啊，高兴的这个飞起来了啊。好，时间结束，3回合战斗结束。最后魏睿虽然说没能 KO 对手，但是看起来有效击打数是仍然远高于这个龚大帕。那么让我们来进入最后的一个宣判。好，那看起来是魏睿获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让我们恭喜来自于中国的妖刀魏睿赢得本场比赛胜利，卫冕获得金腰带。好的，我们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韩国拳王目中无人，惨遭中国拳王弟子1秒9记右勾拳，韩国拳王更是被当场打哭，金世基眼睛都不眨一下，实在是目中无人。此前韩国选手也是派出多名拳王踢馆中国拳坛，金世基这小子啊，更是狂妄宣称大韩民国拳术世界第一。好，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非常嘚瑟、扭着六亲不认、二步不迈、妖娆舞姿的嚣张选手，就是来自于韩国的重炮手拳王金世基。好，大家也可以看到，这个家伙脸上也是挂满了自负嚣张的笑容啊，仿佛在中国的冠军已经是自己的囊中之物一样。I say 힘, you say 세기, 갑니다. 자, 힘.他是号称俄罗斯的西伯利亚铁闸，175磅级的人形精密核武，23胜1负12 KO 的冷血战绩，1.83米的铁塔身躯搭配72英寸的钢铁臂展，6连冠 WBA 轻重量级无可争议的霸主，出拳精度90%，如同手术刀钻炉，5连发直白组合拳，快到残影叠嶂 ，L 型变向脚步，鬼神莫测，迎击命中率95%，让重炮手当场怀疑人生。贝特比耶夫、阿瓦雷兹都扛不住他的控场绞杀。第10回合变线勾拳能让对手身体僵直 1.5秒，机器人级的心态加上拳击马拉松级的体能，12回合追着空气打的绝望制造者，这就是来自于俄罗斯的战斗人形武器迪米特里·比沃尔，当今拳坛顶级的技术大师、点数专家、防范教授，他能把俄式拳击美学展现得淋漓尽致。好的，那么亲爱的观众朋友们，那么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一场经典的2019年比沃尔对战来自于美国的乔史密斯。来自于美国的小乔史密斯号称美国布鲁克林核弹头，是175磅级最疯的重拳屠夫，26胜3负的19 KO 的血性履历，身高1.85米的爆炸肌肉棒，右手则核弹一击终极传奇霍普金斯职业生涯。打法纯属疯狗流，全场不要命硬刚，疯狗乱拳专治技术流。这场比赛也是比沃尔 WBA 拳王头衔的第4场卫冕战。这场比赛必定是一场腥风血雨、硬汉对决。此时的比沃尔职业战绩15战全胜，11次 KO 对手。虽然保持不败战绩，但是处于职业生涯的上升阶段，名气仍比史密斯要小得多。而他的对手布鲁克林核弹史密斯职业战绩保持20胜2负
20次 KO 对手 ，KO 率甚至可以媲美擂台屠夫贝特比耶夫。他的拳法凶狠，是轻重量级的公认的重炮杀手。不过，对付这种重炮杀手，比沃尔有着自己独到的一面。要知道，阿瓦雷斯和比特比耶夫这些足以重拳威震拳坛的悍将，都败在了他的拳下。开场阶段，比沃尔如同西伯利亚猎豹般灵动，前手刺拳高频出击，精准戳中史密斯面部，瞬间撕裂对手节奏。史密斯身高虽1.85米，臂展180公分，占据纸面优势，但是每次前冲都被比沃尔的刺拳逼停，如同撞上无形的玻璃墙。史密斯很难打乱他脚下的节奏，无论是前后左右任何方向的移动出拳，他都能稳控好自己双脚之间的距离和身体的重心。因此，这个比沃尔的组合拳连贯流畅，尤其是直拳打得极具穿透力，是我见过直拳打得最漂亮的选手。在中段的这个赛场，史密斯展现布鲁克林核弹头的本色，疯狗乱拳风格全开，右手重拳虎虎生风，试图用压迫感压撕碎比沃尔的冷静，但比沃尔的俄式节拍器技术展现威力 ，L 型变向脚步鬼神莫测，史密斯的重拳总差毫厘。比沃尔抓住机会，5连发直摆组合拳如同鞭子抽打，史密斯太阳穴重拳眩晕，但斗魂野兽硬扛不倒，反扑几拳却如同疯狗咬空，徒留狼狈。此时拳台中央，史密斯占据主动，但无法转化成有效打击。比沃尔的阵地战更胜一筹，组合拳不断猛攻，犀利程度让拳迷尖叫。比沃尔展现了西伯利亚铁闸的风采，凭借精准刺拳与组合拳控制节奏，在前半场就拿到了点数优势。随着回合深入，比沃尔的体能优势开始显现，机器人级的心态让12回合保持高度的输出。史密斯虽然斗志昂扬，但技术粗糙的短板被无限放大，太阳穴多次被比沃尔击中，眩晕后反扑被比沃尔轻松化解。第12回合，比沃尔完全控制局势，组合拳如同暴雨倾泻。史密斯虽然不屈抵抗，但是已经无力回天，最终裁判比分109比119。比沃尔点数完胜，职业生涯最要脸的胜利之一，卫冕 WBA 重量级拳王。这场经典的中远距离阵地战，比沃尔用稳健的技术与精准打击诠释了精密核武的统治力。让世界颤抖的钢铁麦克现在已经34岁高龄，但依然保持着令人恐惧的重拳威力，他就是泰森。此时的泰森刚刚结束15月的禁赛期，刚处于一波连胜之中。此战被视为他挑战英国拳王伦诺克斯·刘易斯的重要赛前热身，而他的对手格罗塔是位来自波兰的坏小子，身高1.92米，体重240磅，曾7次获得荷兰全国冠军。1988年汉城奥运会铜牌得主，业余时期战绩辉煌。两人赛前在发布会上针锋相对，格罗塔甚至嘲讽泰森为黑猩猩，而泰森则回应：周五晚上我会让你笑不出来。比赛开始前，现场2万多个座位早已座无虚席，门票从75美元到2500美元不等。泰森和格罗塔分别获得1000万和220万美元的入场费。泰森在赛前称重时体重220磅，明显低于对手的240磅，这让人不禁怀疑他是否做出了充分的准备。然而，据赛后报道，泰森可能在赛前吸食了大麻，这让他在比赛当中显得格外的兴奋和不可预测。随着裁判的一声令下，比赛开始，泰森像一只激热的猎豹一样扑向对手，他的左包防守姿态，双手高举遮挡面部的姿态，让格罗塔难以找到有效打击点。泰森的进攻如同潮水般凶猛，他每一记直拳和摆拳都带着惊人的力量和精准度。比赛进行到2分48秒时，泰森抓住了一个致命的时机，当格罗塔退手回拳边点时，泰森突然推进，一记右勾拳如闪电般从下至上爆发，精准命中格罗塔下巴。格罗塔应声倒地，裁判立即开始引导。泰森站在一旁，眼中闪烁着冷酷的光芒，仿佛在等待猎物丧失战斗力。然而，随着铃声响起，格罗塔奇迹般的站了起来。在回合结束后，格罗塔曾2次恳求教练阿尔塞托停止比赛，声称自己的脖子已经受伤严重，但塞托拒而分解，认为比赛仅仅进行了1个回合，决定不了任何东西。第2回合开始后，泰森的攻势更加凌厉，他像一台精密的下入机器，不断利用快速移动和进行压迫打破格罗塔的节奏。格罗塔虽然依然身高不可占优，但是泰森的运动风采和低重心，让他能轻松突破内线，是的是必须。格罗塔试图通过搂抱战术延缓泰森的速度，但裁判未给予有效警告。泰森无视这些小动作，持续用组合拳攻击对手头部。格罗塔的左眼角被直接打爆，血流不止。
颧骨也出现了明显骨折，更严重的是 X 光检查他的骨质出现了一道裂纹，同时扮演保证的易建联同时。第二回合结束后，罗塔的教练再次试图让他回到前台进行比赛，但是这一次罗塔坚决拒绝了，他不仅拒绝戴上牙套，还提倡了试图骗入裁判。面对这种情况，裁判不得不宣布比赛结束，真被判定为技术性指导无证。然而赛后。这场比赛赛后，泰森被检测出体内含有大麻成分，一些根州运动管控委员会裁定泰森处以3个月在处罚，并将比赛结果由泰森 TKO 获胜改为无结果。这一决定让现场观众们感到震惊和愤怒，他们原本期待一场精彩对决，却因为泰森的无力行为未能得到完整的比赛。这场比赛虽然只进行了2个回合，但是它却成为了拳击史充满争议的经典一战。泰森的重拳威力得到了验证，这场比赛也被世人称之为个人对决。中国拳坛抗日名将魏睿全盛时期到底有多强？踢馆日本 K1 大赛，身法无敌，让外国选手根本摸不着头脑。一招膝顶直接撞碎泰国拳王冠军梦，更是把日本拳击界新秀平本莲当场打哭。最后更是被日本媒体尊称为来自于中国的怪物。好的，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让我们继续来看魏睿踢馆日本 K1 拳赛的第3期。好，那么这一期我们来看一下双方选手，这一位是来自于罗马尼亚的重炮手，欧洲踢拳界的号称人形火炮。1991年出生，罗马尼亚籍踢拳悍将，职业战绩22战19胜2负1平5次 KO， 是 WAKO、WTKA 的双料世界冠军，被誉为欧洲重炮手。好，那这一位想必大家也很熟悉了，来自于中国的号称妖刀自由搏击界的中国战神，是中国自由搏击界的一个传奇啊，以敏捷的技巧和暴力 KO 闻名国际拳坛。魏睿职业生涯技术是快准狠，经验老道，虽然现在年过巅峰，但是现在仍敢在日本主场硬刚，每场比赛都可以谓是视觉核爆，是中国搏击界的破局者，也被号称为抗日名将。好，那这一次也是魏睿首次对战来自于罗马尼亚的斯波图，两边的拳法风格可以说是相当迥异啊。斯波图以这个重炮闻名啊，重炮手，他的这个踢击也是相当的凶狠。那我们的魏睿是以这个灵巧敏捷著称啊，技巧性的选手。那么面对斯波图，以力量抗衡显然是不可取的。我们可以看到一开场斯波图的进攻就相当的凶悍，体现了作为一个重炮手的标准的赛场素养。但是魏睿的这个经验仍然老道啊，我们可以看到他的这个躲闪是相当的快速，让这个斯波图这个笨重的炮拳发挥不出来什么优势。これがね、やっぱりウェイルイのテクニックがね、どうさばくかですよね。対外人選手に負けたことないっていう。这边魏睿失误被抓取了，但是还好，对手的这个进攻没有取得太高的效果。魏睿的躲闪还是相当及时，及时脱于与这个斯波图的这个战斗。他心里也清楚啊，斯波图的这个拳法相当凶狠，重炮手一旦被这个抓住，这个蓄力一拳，自己就容易当场被直接 KO 了啊！这个斯波图的 KO 力还是相当之高。ボディ左フック軽く引っ掛けるようにしていきました。手首の返し。ストレート。谷山戦は最後の第3ラウンドアッパーもブンブン振ってきたスペトク。そこに至るまではしっかりと戦いを作ってきました。左ミドル。もう一つ。斯波图的这个拳法和腿法都相当硬啊，进攻力度相当之足。可以看到是一出手就是全身的力量带动这个腿部肌肉还有这个拳部。可以说这个拳法如果说一旦 KO 的话啊，一旦击中的话，魏睿就有点凶多吉少。我看得出来啊，魏睿的这个躲闪啊，之前的几场比赛我们也能看得出来，魏睿的这个躲闪是相当及时，反应能力是相当的迅速啊，经验也是相当老道，拳商是相当之高，靠脑子来打这个比赛的一个选手。蹴りもそうです。パンチも届きません。なかなか左膝。右入れた。今うまかった。
距離が近い。ハイキック、つま先が少し当たったで、これミドルも強烈ですね。ローキックから最後右のローにまたつなげたスペトゥク。関口さん、もらわないですね、ウェイルイが。ウェイルイ、あと滑らかですよね、攻撃が。柔らかいんですけど、打つ時。好，第一回合战斗结束。魏睿的这个打法在第一回合也是以试探为主。看一下斯波图的咸蛋啊，尝尝咸蛋。斯波图的这个进攻风格相当的硬啊，相当的狠。这个也是以重炮为主啊，重炮为主。这个打法是相当的狠，但是面对魏睿有种陷进泥潭的感觉，有力使不出，打在棉花上的感觉。魏睿一连续的小躲闪，让这个斯波图有点摸不着小头脑。中村さん、当たってないんですもんね。そうですね。さあ、最終の第3ラウンドが始まります。決勝進出をかけた。好，那么下一回合开始，可以看到魏睿也是掌握了比赛节奏，开始跟这个斯波图打一个走位，打站立，跟这个斯波图走位。斯波图的进攻相当猛，哎呦，这个连续的左摆可以看得出来，斯波图的这个在重炮领域确实是颇有建树，而且这个斯波图的身形相当低矮啊，像一个坦克一样。这个如果说你这个坦克啊做的比较高，就会容易受到打击，越低矮越容易这个躲避这个对手的这个打击，然后自己的这个攻击啊也是相当凶狠。斯波图的这个体型啊，它就像一个坦克一样，对吧？像一个装甲车。魏睿看起来相当高啊，但是他的身形非常灵巧啊，非常灵敏，经验也是相当之高。这场比赛看得出来啊，双方的这个对决还是相当精彩。斯波图的这个进攻仍然凶猛，找到机会就直接对魏睿进行猛攻。魏睿打得相当聪明，躲闪的同时不忘反击，反手直拳直接命中。反观斯波图的这个重炮非常凶猛啊，但是有效击打数太少了。两边开始缠斗，斯波图的这个进攻有点泄气了。哦呦，又是躲闪之后反手一拳。魏睿的这个打法太聪明了。现在斯波图又被打的像之前的几位选手一样啊，又是被魏睿搞的这个心态有点崩了，而且体力也是见底了。哎呦，这个拳法打得相当不错，魏睿的这个拳伤实在是太高了啊，太高了。ガードも下がってきている、腕が伸びなくなっている右手がサイドキックもここで繰り出してきます。中国サンダもベースにありますウェイ・ルイ。いや、これもヒットはしてない、強くは。おお、チェックスミン。こう幻影と戦っているかのようです、スペトクにとっては。スペトク1回戦じゃすごく強く見えましたけどね。なってしまうんですね。うわ、どんどん削られて顔面ももらう。哎呦，这个躲闪非常的不错，魏睿闪的非常的好。好，这边斯波图又是踢击，比赛回合快要结束了，双方看起来要进行一个比分。斯波图的进攻多次被这个魏睿化解，躲闪太及时了，斯波图有力使不出的感觉，非常难受，上身都已经憋红了。好，魏睿反击。魏睿每次都是躲闪之后挑个机会直接反击。好，那战斗结束。连续的战斗让斯波图的体力耗尽，有效击打数也是明显低于这个魏睿。那最后的胜利到底是谁能花落谁家？我们来看一下裁判的宣判。好，那最后看起来是魏睿比分胜出，赢得本场比赛的胜利。对手也是相当敬佩啊，斯波图的这个进攻是完全被魏睿化解，魏睿的这个拳伤实在太高了。让我们恭喜来自于中国的魏睿赢得本场比赛的胜利，再次夺冠。好，我们下期再见。